给大家继续分享野钓。这个地方还没有被公布的一个钓点啊，野河相当爽，还有鲈鱼，停车很方便，就在这小路边，又凉快。从这个铁栏这里下去，看到没？流水，那里就是流水。现在把儿子带出来了。啊，这个水没有多浑。哇，好多钓鱼人。哇塞，这个资源爽不爽？长满了水草。带着掏洞洞的来吧。哇哦，不错呀。